祝大家虎年吉祥，祝你们啊，阖家幸福，身体健康。我在这里啊，也向全国各族人民，向香港特别行政区同胞，向澳门特别行政区同胞、台湾同胞和海外侨胞，致以新春的祝福，祝大家虎年吉祥，生龙活虎。我也祝愿啊，我们伟大的祖国山河锦绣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繁荣富强。